据美国《华尔街日报》网站报道，美国官员计划禁止美国人投资中国人工智能巨头商汤科技公司，还打算阻止中国最大的芯片制造商购买美国制造的工具，进一步扩大了拜登政府对中国科技企业的打击范围。英国《金融时报》率先报道了这一决定。另外，知情人士说，官员们本月正在讨论国防部的一项提议，填补允许中芯国际集成电路制造公司购买美国关键技术的监管漏洞。知情人士说，尽管一些机构的官员正在推动对中国采取更强硬的态度，但商务部的掌门人仍然反对部分计划，因为他们说这些计划会损害美国企业的利益。美商务部没有立即置评。该部此前曾表示，他支持能使美国企业和工人受益的出口，并认为与中国的商业交易不能以牺牲国家和经济安全为代价。虽然当年被列入黑名单时商汤科技的首次公开募股很难被一些国际投资者所接受，但根据首次公开募股说明书，汇丰企业金融公司为联席保荐人，银湖合伙基金公司和高通公司是投资者。银湖和汇丰银行拒绝置评，高通公司没有立即回应置评请求。知情人士说，在美国务院和能源部以及国家安全委员会官员的支持下，美国防部希望改变措辞，限制中芯国际购买能够生产14纳米和更小芯片的产品，从而扩大了中芯国际无法获得的产品清单。五角大楼发言人约翰·萨普尔说，美国防部不会对机构间的讨论发表评论，